眼前的人冒着脸，在这咖啡店带我去隔绝的世界，也许就有点如果轩，今天这个特别的日子，我很幸运。原来爱情这么的奥妙，两个不同个性的人，因为这样的互相弥补而发光发亮。不是一加一，而是0.5+0.5。我的话不多，甜言蜜语其实也不太会说。然后你刚好相反，然后你很活泼，话很多，三不五时就会在我旁边耳边一直唱歌这样子。是永远漂亮的。我常常都说你好吵，你可以安静一点吗？但其实我很享受这样的氛围。然后遇见你，然后我觉得我的生活变得很有趣，然后笑容也变多了。兄弟们，今天结婚了，游戏没有再输的。一二三，喂！我跟你讲，他一定会故意揪起来。所以是狙，狙，狙。好像是你姐夫的。哇！是哦。哎，等一下先打开一下，我看有没有被打开过。这新郎就是很多哦，被害妄想症。啊！哦，我跟你讲，我的目的达到了。新郎，你要不要喘一下气？因为我有点，因为我想。你这样绝对会吸到。我必须遵守三从四德：一，老婆出门要跟踪，跟从，跟好跟从。老婆，你今天真的很漂亮。嗯，谢谢你。把我最宝贵的名字前面交给你。有一句话说，能够让你做自己的人才是适合你的长期伴侣。我找到了，就是先生，你总是给我很多的空间，支持我任何想做的事情，给我鼓励。这辈子我最幸运的事就是遇见你，我爱你。好，我们给两位一个掌声。我已经迫不及待牵着你的手，走向未来幸福的日子。只要我还活着，就不会有放手的一天。谢谢你。成为了我的唯一。此时此刻，我们一起开启人生的新篇章。
老婆，我爱你，永远，永远，永远。